欢迎收听华瑞投音观点。欧元区的通膨警报现在正式拉响了，这不只是单纯的数字跳动，更是一场关于货币政策、市场预期与能源成本的深度博弈。对于每一位关注欧元区资产与全球降息节奏的投资人来说，这是一封绝对不能忽视的红色通牒。摩根大通最新发布的研究报告明确指出，由于能源价格对核心物价的传导效应，欧元区的核心通膨预期将被硬生生地向上推升 0.3 个百分点。华瑞认为，这项变动不仅挑战了投资人对下半年降息的过度乐观，更揭示了核心通膨内部那股深藏不露、缓慢却强劲的渗透力量。摩根大通的分析团队在报告开头就给出了极其严肃的警示，他们认为能源价格对核心通膨的影响通常具备6到12个月的滞后性。这种时间差意味着，当我们在新闻中看到油价与天然气价格波动时，它真正的影响并不会立即显现，而是在半年到1年后才透过各行各业的成本转嫁，最终反映在一般民众的消费支出上。摩根大通分析显示，虽然目前的传导规模被归类为温和，但核心物价篮子中的敏感项目，其反应速度与力度远超市场预期，特别是运输服务、度假套餐以及住宿服务，这3大领域对能源价格极度敏感，往往会领先于大环境，提前触发物价上扬的连锁反应。华瑞认为，这意味着当我们观察通膨趋势时，不能只盯着总体指标的变动，必须具备穿透力，看清核心通膨内部正在酝酿的结构性质变。根据摩根大通进行的深度量化回归分析，数据呈现了一个精确的联动关系。如果 HICP 能源物价通膨出现 10% 的显著增长，这股巨大的能量会在6个月后导致核心通膨整体上升 0.18 个百分点。虽然摩根大通也提到，这股冲击会随着时间逐渐淡化，在9个月后降至 0.07 个百分点，1年后则缩减到 0.05 个百分点以下，但华瑞认为，对于短期内需要精确判断政策转向的投资人与决策者来说，这 0.18 个百分点的短期增量已经足以改变欧洲央行的利率态度。这种从能源到核心物价的转化过程，在服务业中表现得尤为明显。服务业的通膨弹性明显高于一般的核心商品，这正是因为服务业中包含大量与能源直接挂钩的基础成本。摩根大通进一步对核心 HICP 物价篮子进行了地毯式的排查，他们对其中的104个细项逐一进行回归分析。这项详尽的研究发现，竟有高达约2/3的项目与能源价格在统计学上存在显著的相关性。摩根大通团队观察到，回顾2021至2022年的那场巨大的能源冲击，敏感项目与非敏感项目之间的通膨缺口，在天然气价格开始飙升后不久就呈现爆发式的增长。华瑞认为，这种敏感性缺口的扩大，正是判断能源价格是否已经成功转嫁到核心物价的黄金指标。在这些敏感项目中，航空票价、综合交通票价、套装旅游行程以及各类旅馆住宿服务被列为监控名单的最前线。摩根大通的数据图表清晰地显示，航空票价对于布兰特原油价格的变动具有极大的弹性。华瑞认为，这种高弹性源于航空业特殊的定价机制与燃油成本占比，使得业者在面对成本波动时，倾向于快速调整票价以维持利润率。摩根大通预测，根据目前的市场假设，能源价格将推升欧元区能源通膨达 11%。这意味着在未来1年内，我们将看到核心通膨被分阶段推升。2027年上半年预计推升 0.2 个百分点，到了年中则会再追加 0.1 个百分点的间接影响。摩根大通因此上修了2027年底前的核心通膨预测值，平均调升幅度达 0.3 个百分点，使年增率预期锁定在 2.3%。摩根大通认为 2.3% 与欧洲央行 2% 的长期目标虽然只差了 0.3 个百分点，但这正是所谓的最后一里路难题。这 0.3 的差距将迫使央行官员在讨论降息时，必须面对物价粘性可能导致通膨长期无法达标的质疑。除了能源成本，摩根大通也特别提醒了第2轮效应的风险，也就是工资增长与服务业物价之间的恶性循环。尽管数据显示，每名员工的报酬增长在经历了2022年的高峰后有所回落，但工资对服务业成本的支撑力道依然强劲。摩根大通比对了多项领先指标，包括 PMI 综合产出价格指数以及欧盟委员会的价格预期调查。这些调查性数据揭示了一个令人担忧的现状：
欧元区国内的价格压力目前可能已经悄然逼近 3% 的年增率。尽管摩根大通坦言，历史上价格调查与 GDP 平点指数之间的关系有时较为松散，但在像2021至2022那样的剧烈变动期，这些数据的领先性与准确度往往会大幅提高。目前，摩根大通的预测模型是基于布兰特原油价格到2026年底回落至每桶80美元的基准假设。华瑞认为，这是一个相对理想化的情境。如果油价能够如期回落，通膨的调查数据确实会跟着下降，通膨路径也能维持在适度的区间。然而，风险点在于，如果中东的地缘政治冲突持续僵持，或者出现新的能源供应中断，导致油价长期停留在高位，那么整体的通膨路径将会变得更具威胁性，甚至出现二次反弹。摩根大通在分析中强调，投资人现在必须具备追踪能源敏感项目的习惯，因为这些细项会是整个核心篮子中最先展现能源传导迹象的煤矿里的金丝雀。华瑞认为，目前市场上普遍存在的降息预期，可能过度低估了服务业物价在能源价格推升后的粘性，特别是在目前失业率仍低、劳动力市场依然紧俏的背景下，企业主转嫁成本的信心依然十足。总结来看，在未来一段时间内，机票价格、公共交通费用、假期套餐与饭店住宿费的月增率将会是决定欧元区通膨是否能真正降温的4大关键。摩根大通认为，这些敏感项目的持续走强显示了能源冲击正在向核心通膨的最深处转化。华瑞认为，从摩根大通提供的数据分析来看，欧元区通膨的退烧之路绝非一条平滑的向下曲线，而是一个充满颠簸，甚至可能在 2.3% 的高点持续徘徊的漫长过程。华瑞认为，当核心通膨的年增率预期被修正至 2.3%， 这无疑是对欧洲央行释放了一个明确信号，货币政策的宽松空间正在被大幅压缩。虽然目前的能源市场波动尚未达到1年前那样的灾难性规模，但这种细水长流般的成本渗透对经济预期的破坏力同样不容小觑。投资人在规划欧元资产配置或是预测欧元走势时，不能只满足于看表面上的 CPI 总值，应主动将这 0.3个百分点的额外压力纳入风险溢价的计算。在布兰特原油真正回归到每桶80美元的稳定区间之前，市场应对通膨降温的速度保持适度的怀疑，并随时做好准备，应对那种因为数据不如预期而引发的降息预期反转与市场震荡。以上就是本期节目的全部内容，感谢各位的观看，希望今天的内容对你有启发。如果您喜欢我们的内容，欢迎追踪华瑞。若您对加入华瑞有兴趣，或是想要与我们进一步联系，欢迎随时与我们联络。